本书里面瑶池金母也有提到关于农历七月到底有没有鬼，到底有没有鬼门开这件事情，很多人会说这个都是无稽之谈。那瑶池金母他讲了一个比较中道的说法，灵界跟人的意念是相结合的，如果几千年来有几千万个华人都认为有这么一样的传说，鬼月的传说，那它就是必然存在的。如果你们家或是你脑袋里面没有这样的一个传统的，你也不相信，那么鬼月跟你就是八竿子打不上了。所以我认为鬼月存不存在，就依照是一你的家庭的背景，第二是你的宗教信仰，你相不相信。